其实三大案也是一样，你每天讲三大案，讲到好像我都快要去坐牢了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现身自家节目，谈到近期争议，坦诚错误，但偏要再把蓝绿扯进来。这个比账户，我们绝对比国民两党干净多了。这个是废话，我们至少我们还诚实申报。天下乌鸦一般黑，柯文哲又用这一招，但小草买单吗？怒检党员证，还把党员信揉成纸团扔在党部门口。柯粉护理师张小雨宣布退党，声明痛批操盘这些失败烂决策的都是领高薪的饭桶，更开战陈志涵夫妻被打脸，还一直狡辩好像不讲话会死。看到现在党中央都是这种咖，真的心很累。另一名柯粉志工大妈老司机朱慧荣更在脸书上感叹，最近颇有世人不明的低潮心情，还梦到有人在找钱藏钱，有人在分钱，梦中有更多人告诉我钱早就分好了，难道是假做梦真爆料？不晓得他看到什么，然后但是因为慧荣姐跟我很熟，就会打个电话跟他讲说不要冲动，那我可以跟你聊一聊。所以我现在大概做的工作大概就是到处去当张老师，安抚一下各地的一些志工。前立委蔡壁如感叹，现在自己就像张老师专线一样，不断安抚基层，冷静下来。不过被问到有没有打电话关心柯文哲，蔡壁如说他们不来这套。没有，我们两个不吃这一套的，不要再去给他添乱。但小草变韭菜吗？民众党再被爆料 YT 频道民众之声斗内钱疑似进了木可公司。那这些钱到底是去哪里？我觉得这个应该要给小草一些交代。今天徐府如果要用任何的反驳，他很简单，他跟 YouTube 怎么请款，他只要把他的凭证的单据拿出来。但是这只是一个概念，一个发想，仅止于在闲聊的期间。后来请教过律师之后，认为有司法性的问题，所以一直没有做这样的处置。也跟主管机关请教之后的司法性，如果都可以的话，那我们会跟外界做一个完整的报告。民众党坦承内部确实在闲聊中提到是否可请木可来协助，但有触法疑虑，因此暂缓。但这听在小草耳中，不知作何感想。记者刘世伟、蔡炳阳台北采访报道。